是不是我太自私了一点？如果爱可以重来，我会为你放弃一切。想你的夜，多希望你能在我身边，不知道你心里还能否为我改变。想你的夜，求你让我再爱你，让爱再回到原点。一样的感觉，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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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感觉，没有。哎，有交过女朋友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那你是怎么揣摩这种揪心刺骨的感觉？我有一个好朋友，每天下课就去黏他的女朋友。哦。我觉得有一天他如果分手的话，一定会有这种感觉。这首歌送给他。那如今他分手了吗？还没。哦，还没。甜蜜蜜。哇，你还帮他先经历了情伤啊？对对对。啊、哦，在哪里啊？那位好兄弟。哎，男生还女生？男生，男生。哎，挥挥手一下。好，他意思就是你的幸福只是暂时的。好，没有，没有，开玩笑。对啊，祝你啊幸福快乐啊，分手也要开心嘛，对不对？是是是。啊啊，你的痛苦 ，Nelson 都帮你唱掉了啊。就单独你给他一个掌声，好不好？来。耶、yeah ，谢谢。这是你兄弟为你唱的歌啊，来。很棒哦，好，希望你今天好成绩，谢谢，谢谢大家 ，OK， 好。